卜算子，李之仪。我住长江头，君住长江尾，日日思君不见君，共饮长江水。此水几时休，此恨何时已，只愿君心似我心，定不负相思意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我住在长江源头，君住在长江之尾，天天想念你，总是见不到你，却共同饮着长江之水。悠悠不尽的江水什么时候枯竭，别离的苦恨什么时候消止，只愿你的心如我的心相守不移，就不会辜负了我一番痴恋情谊。再读一遍，卜算子。我住长江头，君住长江尾，日日思君不见君，共饮长江水。此水几时休，此恨何时已，只愿君心似我心，定不负相思意。